大家好，我叫管华明，来自于西门子数字化工艺集团客户支持执行中心。我呢一直从事西门子驱动产品的维修服务，至今呢已经有14年的时间。很高兴今天有机会和大家分享一下变频器的常见故障。先来看几张常见的故障照片。接着呢，我们举3个例子来告诉大家故障是如何产生的。最后呢，我们总结一下故障呢产生的原因。当然，出现故障都是大家不希望的。那么我们平常要做好预维护工作啊，我们会讲一下预维护的这些重要性。然后呢，那如果装置真的出现了损坏，我们希望它送到一个专业的维修机构去处理。那么我们讲一讲专业的维修以及如何申请服务。第一张照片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装置的绝缘纸已经发生了破损了。那么这种情况下呢，一般的我们装置内部的这个功率模块肯定是发生了损坏了。第二个呢，就是从这个刚才那个装置当中抽出来的叫 power block， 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好多黑色的这个烟尘，实际上也是说发生了这种杀机的这种情况。这个呢是一个电阻，我们看到的是一个电阻，电阻呢实际上是烧坏了啊。这个装置呢是我们的一个 Master G25的一台装置啊，这个电阻呢是我们的这个装置的一个预充电电阻。这个位置呢实际上是在我们的直流母线之间，这个由于这个粉尘的这个积攒，最终导致了一个烧坏。这个呢实际上是一台这个现场尺寸的这个大装置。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一个 IGBT 的触发板，在这个触发板呢很多位置都发现了一些放电的痕迹，同时呢也发现了一些原器件损坏的这个痕迹啊。这个呢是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原器件的这个管角这块发生了这种电化学腐蚀的痕迹同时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这个液体留下来的痕迹，实际上是由于这个静液导致了我们的这个装置内部的这个器件发生了损坏。下面说一下这个铅电压故障铅电压故障呢有2种，一种呢是 F3003这个说的是什么意思呢？是说的功率单元直流母线的一个铅压。另外呢还有一个故障呢跟它有点类似，是 F30027， 说的是功率单元直流母线预充电时间监控这个读着有点拗口，实际上呢是说的在这个监控时间之内，我的直流母线电压一直没有达到要求的值，所以呢实际上这2个故障说的都是一个直流母线存在着这个电压低的这种情况。那么呢这2个有什么区别呢？ F30027 是在启动的过程当中我们的直流母线在启动的过程中直流母线电压会升高，是吧？如果在规定的这个时间之内，这个电压没有达到我们的要求的值那么我们的这个就说明这个就会出现这个 F30027 这么样一个故障。如果呢是在我们的装置运行的过程当中出现了这个直流母线电压低下去的情况，那么呢我们就会报 F3003 这么一个故障。所以它2个的这个本质上都是说直流母线电压低了，只是说一个是在启动的阶段，一个呢是在这个运行的过程当中报出来的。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直流母线电压从哪儿产生的。这直流母线电压呢是首先我们有电源模块，一个电源模块呢往往可以带多个的电极模块。如果这个电源模块呢无法实现这个能量的回馈的话，那么我们可能还需要增加一个制动模块。那么这些模块呢是通24伏来提供控制电源电极模块呢
接电机，制动模块呢接这个制动电阻，用于消耗这个直流母线上富裕的这个能量。那么直流母线，那么这个电源模块的电源呢，来自于用户的供电。那么用户的供电呢，可能会经过是吧快容啊、端路器啊、接触器，另外呢还会经过滤波器或是电缸器，那么接到咱们的这个电源模块。但无论如何，这个供电电源啊，都是来自于这个用户。那么电源模块呢，通过直流母线啊，给这个电机模块啊、制动模块等提供直流母线。那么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啊，就是这个直流母线呢，那不仅是跟用户的供电有关系，同时呢也跟这个电源模块有关系，跟我们的制动模块也有关系，甚至于说这个多台并联的这个电机模块都是互相之间可能会有影响的。下面说一下我们这个牵电压故障啊如何的去检查啊？我们这个书本上呢有一个这个功能图，是说的这个直流母线这个监测的。咱们啊把咱们这个 F3003牵压有关的这一部分啊给摘出来，我们可以看到啊，这里面有一个20296，这是一个相当于是一个低电压的一个阈值。也就是说我们有些人经常说的这个阀值，如果这个直流母线电压低于这个阀值呢，就会出现 F3003这么一个故障。那么我们检查的话，首先是来确认这个 20296这个值是否正确。那么20296这个值呢，跟哪个参数有关系呢？它本身是不能设置的啊，是跟这个 P0210有关系的。P0210这个参数呢，实际上是这个装置的径线电压。咱们一定要这个弄清楚了，这个装置的这个径线是多少，我们就应该设置多少。因为这个有的这个交流的跟这个直流的径线的这个电压都是不一样的。我们确认了这个参数以后，那我们下一步就是测量一下这个直流母线电压。测量呢就是刚才我说的前面看到的那个2根红线是我们装置的这个直流母线电压，可以通过弯样表去测量一下。测量完以后呢，我们再去看看，如果哪个装置报故障，我们去检查一下这个装置的20070。这个20070呢，实际上是我们装置内部检测出来的这么一个值。如果是这个20070这个值和你实际检测到的这个电压测量到的这个电压不一致，那么就有可能是我们本装置发生有问题里面的检测回路或者是这个直流母线回路出现了问题。这里面呢有一个技巧就是有的人可能说你看这个我某一台这个装置出现了故障是并在一起的，并在一个直流母线上的，可是我到现场以后我又没有带弯用表，我怎么去快速的排查呢？其实我们可以通过去这个查看另外的就是并在直流母线上的另外的设备的这个20070的这个值，如果这个值和这个我们实际这个报故障的这个装置的这个20070的值不一样的话，相差非常大的话，那么很可能就是说我们报故障的这台装置那么是有问题的。然后呢，出现了这个故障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其中很大的一部分原因呢是由于我们的装置这个内部的这个快容出现了损坏。当然了，不仅仅是快容这里面有这个扎机的这种情况，也存在扎机的这种情况我们就谈一下这个快容损坏的这些原因这个是呢就是我们装置的这个一个快容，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有些位置呢已经有这个灼烧或者是放电的这种痕迹那什么原因导致的呢？我们可以看看，通过这台装置可能大家能看出来这上面就
这些没有这个放电的这个位置，可以看看这个边缘上实际上是有些粉尘的啊，就粉尘呢，把我们的这上面压着的是一个 IGBT 啊，通过这个 IGBT 的缝隙给渗进去了，然后呢，最终导致了这个放电循环。那么呢，我们再看这个呢，实际上是一个精液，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IGBT 上啊，这个还有这个散热器上都能看到这种液体的痕迹，这个也是发生了炸机。那么 IGBT 在损坏的同时呢，也导致了这个快容的循环。这个呢是我们可以看一下啊，是大家猛一看这一台装置啊，挺好，是吧？但实际上你可以看到，这个一个是这个位置啊出现了一个灼烧的痕迹，同时呢这一块大家可以仔细看的话，应该能看出来，它有这种电弧、拉弧、爬电的这种痕迹，在这儿已经出现了。就是虽然说我们这个装置啊，是有涂层的，但是呢，就是特别是咱们的这个一些行业，机床行业，它这个油污是比较严重的。然后这里面呢，可能会有些这个冷却上面，用户会使用的一些冷却剂，这些水溶性的冷却剂，在这个湿度大的情况下，啊，往往会降低我们这个板子的绝缘，降低元器件的绝缘，那么最终有可能会导致这个爬电，导致这个装置损坏。那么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就是说我们一看，哎，我这个也不是用在这个机床上，但是呢，我们这个有些特殊的行业，也有这种直流母线快容损坏的情况。那么我们仔细呢来去查看，就发现啊，这个板子上有些这个黑色的像头发丝儿这样的一些东西。那么这个用户呢，实际上是生产这种碳纤维的。这种碳纤维呢，非常的细小，可能你用肉眼呢不注意看，不太能看得见。然后呢，这种东西呢，一旦炸机呢，有些这个你也找不到了，所以呢，这个用户呢就出现了一些频繁的这个损坏。最终我们发现了是由于这个原因导致的，给客户提供这个反馈，客户采取措施呢，就能收到了这个很好的效果。另外呢，有的这个人说了，说这个粉尘导电，那咱们有没有什么依据呢？这是咱们的一个现场同事啊，在现场这个拍到的一个照片啊，当然我们有完整的视频啊，就是说采集这个装置内部的这些粉尘，我们拿摇表摇一下，发现这个粉尘是导电的。那么除了这些环境的问题呢，就是自然环境的问题呢，那咱们还有一些电气环境的问题，好比说我们的电网啊，有的这个装置的这个快容损坏呢，可能跟这个电网是有很大关系的。这张图呢，实际上显示的是一个用户送修的一个装置，也是快容损坏了。后来我们的同事给他打电话，因为呢，在这个装置里面也没有发现其他的异常，就很不放心去了解一下情况，这个装置为什么会损坏。后来这个用户呢，如实的这个告诉我们说，这个装置损坏的时候啊，正好发生了雷击，他的这个现场的这个设备呢，捕捉到了这个雷击瞬间高压侧的这个电网跌落。那么在这种情况下，电网一跌落，然后再回来，这个预充电这个回路相当于就没有了。下面呢，那么直接的这个径线呢，就可能会冲击到我们的这个快容，包括我们前端的这个，如果是 IGBT 的话，应该是 IGBT 的，或者是二极管的这些电流的这些元器件。好，那么下面我们接着看，提到了预充电，那我们下面。那么还有一个就是使用的问题，就是说刚才说的这个预充电的问题，就是我们的这个并在直流母线上的这些电极模块正常的时候呢，
它是一直并在上面的。那么在启动的过程当中呢，我们的这个前端的电源模块会提供一个预充电给我们的这个后面的各个电机模块。如果呢说有些电机模块，他说我是后来这个再投上去的，就是我的电源模块已经正常工作了，我要带电去头切，好比说我要带电的去维护，将来我不希望把这个电源模块停掉，或者我不希望把这个整个直流母线上的其他设备都停掉，那么呢你就要自己去搭这么一个或者增加这么一个预充电的这么一个回路。那么我们这个装置呢在投的时候呢，那肯定应该是先把这个隔离开关带容灯器的这个隔离开关先投上，然后呢第二步我们先要去投这个预充电，这样呢就是让这个电机模块上面这个电容上的这个电一点一点的升高啊，那要达到这个预充电完成的时候，达到多少，我们达到我们的要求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再去和这个主接足器，那么这个时候呢通过这个主接足器呢给这电机模块供电，那么这样呢就避免了这个由于主接足器直接头切造成的这个电机模块损坏啊。这里面也得说一下，就是这个预充电不光是在这个直流侧，有的呢它会做到这个交流侧。你像我们的这个 SLM 就特别要注意，我们一定要是先和这个预充电先充电，然后呢才能和主接足器，岂不可这个先和主接足器或者是不经过预充电直接给这个模块供电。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接地故障啊，这个接地故障，有的人会说啊，这个接地呢，我们的装置不是要求接地吗？那你这儿为什么会出现一个接地故障呢？其实呢，这个此接地啊，非彼接地啊。我们说的这个就是要求接地，是指的这个要求的这个装置的这个外壳是接地啊。当然了，接地呢，除了是人身的安全，还有一个就是设备的可靠稳定运行啊。那我们在这个地方说的这个接地故障呢，是指的是我们装置的输出不能接到这个大地上去啊，是说的是这么一个意思。那么下面我们接着看一下啊，在我们的这个装置呢，输出有3个电流传感器，这个用于检测输出的这个电流。那么在这个正常的情况下，我们的装置呢，直流母线过来的这个电流啊，通过这个 IGBT 经过这个电机负载，最终呢回到我们的这个直流母线负上去，始终呢这个输出的电流呢和这个流回来的电流呢始终都是相等的。当然啊，这个里面不是绝对的啊，因为这个本身的电机啊或者是电缆对这个外壳呢都会有一些泄漏啊。我们说的这个所谓的这个V0呢是指这个小于我们的这个一个阈值，也就是说咱们通常说的这个阀值就小到一定程度，我们就认为它是相等的了。那么有的人可能会问说那你这个装置输出的不是交流电吗？那么交流电怎么会有一个流入跟流出呢？实际上这个在我们这个检测的过程当中实际上是这个一个实时的一个过程每一个瞬间呢，相当于我们实际上输出的这些电流就相当于是一个直流，它只是取它的这个一瞬间的一个值。那么这个值呢，有的是正，有的是负。那么这些流入流出的这些值总共呢加起来的这个值，如果小于我们的这个阈值的话，我们就认为没有发生接地当然呢，如果我们的这个电机呢绝缘发生了破损了，比如这个图上的这个位置，电机的这个定子跟这个外壳有这个短路的情况发生，那么我们通过这个直流母线正流出来的这些电流，有一部分可能会跑到我们的这个地上去了。那么这个时候呢，装置
输出的电流和流回来的这个电流呢就不为零了。那么这个时候呢，装置就认为发生了接地，就报 F30021接地故障。好，刚才我们已经知道了 F30021的这个原理，那么下面接着我们如何来排查这个装置呢？是不是有问题呢？那么首先我们应该排查它的电机，看看它的电机的绝缘有没有问题。第二步呢，我们接着排查它的电缆，看看这个电机的这个电缆绝缘有没有破损。这个地方都可以拿这个我们的这个仪表，或者是拿这个绝缘测试的这些设备来测试。然后有的人就说了，那下面我知道接着查，我建议啊，就是你不用再查了，因为呢，到逆变器这块啊，就是即使你一个是不好查，第二个呢，即使你查出来呀，你也不好处理。那么有的人说，那我怎么办呢？我还想知道这个装置到底有没有问题，那我们就采用另外的一个办法，就是说脱开电机测试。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怎么办呢？就是把这个电机和电机的电缆都从这个变频器的输出侧给拆掉，然后呢，运行一下电机，看看它报不报这个故障。当然呢，对某些这个闭环控制系统来说的话，你要做这个工作的话，可能需要先把这个系统改为开环才能测试。如果是在这个开环测试的过程当中，装置仍然出现这样的故障，那说明我们这个装置肯定是有问题了。好，最后呢，我们来说一下这个过温故障。温度故障呢，相对来说呢比较简单，但是呢，其实这个变频器的这个温度控制啊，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变频器啊，这功率元器件基本上是运行在一个热平衡的一个状态当中的一个状态下的。就是在一定的电流下，这个功率元器件的耗散功率啊，基本是一定的。那么呢，要保证这些这个功率元器件的这个节温呢不超限。如果这个功率元器件的这个节温啊超限的话，那么就可能会发生损坏，就是我们通常说的这个功率元器件炸了。那么呢，如何来保证这个节温不超限呢？对我们来说的话，可以能够操作的就两点。第一个呢，就是环境温度，环境温度你不能过高，这是第一点。第二个是我的这个散热系统一定要保证它的散热良好。那么呢，就是说如果做不到呢，那好比说我们的这个现场温度确实比较高，是吧？那做不到，那怎么办？那可能只能去降容使用。另外呢，好比说我这个设备在高原使用，那你也得降容使用，因为什么呀？因为这个空气的这个密度啊，小了，散热的这个效果呢不好了啊。另外呢，就是说，我举个例子吧，就是说，如果我们的散热系统有问题，但是呢，我们的用户可能还不知道。好，比如说有一台装置啊，它并没有运行到这个额定，正常的情况下，它可能是1/3载的情况下，2/3啊，但是呢，由于这个散热系统有问题啊，这个装置的这个节温呢，实际上基本上就跟这个额定负载时这个温度差不太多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如果是这个装置的这个电流啊在突然增大，因为装置的电流的增大呢，实际上是允许的，因为从这个装置来看的话，电流增大是在它这个装置允许的范围之内的。但是呢，你电流增大导致的这个热量的上升啊，可能就会超过我们节温的这个限制，最终导致这个元器件功率元器件的这个损坏。所以呢，就是说对我们来说呢，就是需要检查的就几个方面啊。第一个呢，我们要检查一下我们的环境温度，环境温度是不是合适。当然呢，说有的用户说，那我的环境温度确实我保证不了，那我加装空调，那当然是可以的。但是呢，在加装空调的时候呢，另外需要注意一下啊，就是我们空调的这个
出风口，就是冷风口，不要正对着我的装置的进风口去吹也不能正对着我的这个装置去吹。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空调的这个出风口它里面的这个水汽的这个冷气的这个湿度实际上是很大的。另外呢，就是说我们还要检查的就是刚才说的冷却系统，冷却系统是不是正常？第三个呢，就是说我们也可以通过这个参数看一看20037里面呢有个值呢就显示我们这个散热器的温度我们要及时的就是了解一下我们这个散热器的温度是多少。好，下面我们再来说一下这个锅温常见的一些问题除了前面说的这个我们现场的这个环境问题以外我们还要注意检查装置的这个风道这是一个现场的这么一个案例就是用户的这个装置呢在现场维修完以后呢反复的这个出现了这个循环。后来用户呢为了这个查清楚为什么原因，把这个装置送到我们这个室内维修来检测，最终呢我们实际上发现了实际上是用户的这个装置的风道里面是被堵塞了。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的这个这些像那个棉絮式的东西都给它塞满了。然后呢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这个风扇的问题。那风扇的问题呢实际上就是在某些行业里面就是表现的还是比较这个有特点的。比如好比说机床行业它这个由于现场这个油污呢平常都比较重，另外呢有些行业里面有一些腐蚀性的这些气体或者是这个液体都会造成对这个风扇的损坏。另外呢这个西门子的这个 S20 呢是有一个计时的功能的，就是说当这个风扇达到一定的运转达到一定的时间的时候，它上面会有一个报警提醒你这个去更换这个风扇。那么我们这个风扇呢实际上是一个耗材大家根据这个提醒的时间及时的去更换可以呢就是说来保证就是你这个装置的散热。我们还需要注意检查的就是这些这个散热的这些辅助回路，好比说我的这个供电我供电呢有的是经过一些变压器变压器上面会有一些跳线，我们要实际的根据这个实际的这个经线的电压去合适的选择这个档位，这样呢来保证我们这个风机的这个转速达到那个我们的一个散热的一个目的。还有一些就是说我们这个风扇可能会有一个这个三相呢它可有一个相虚的问题，大家也得注意。另外呢这个风机的这些辅助回路大家也得重视。这个说到这儿呢，我们再来下面呢总结一下故障的这个原因故障的原因呢我们认为其中有一个环境问题。那么环境问题呢实际上分成两大块，一个呢是电气环境，一个呢相当于是我们的这个我说自然环境，当然这个可能不是特别准确大家只是为了大家的一个理解那么环境里面呢咱们分为哪几个呢？一个是电网的质量，就是说我们电网的质量呢我们有相应的这个指标，好比说我们的这个电压频率以及它的波动还有一些这个电磁兼容电气环境里面一个电磁兼容。电磁兼容呢下面呢会有一个 PPT 呢给大家介绍这个电磁兼容的一些内容大家自己去看一下这么一个视频为什么要说要讲这个电磁兼容呢主要是原来我们谈这个元器件讲这个电可能很多的都是为了学习的方便只是说都是基于这么一个几种的概念。什么叫几种呢？就是咱们由于这个设备的工作的这个频率比较低，那么在这么一个低频下，我们就忽略掉一些东西，把这些元器件理想为一个单一的一个元器件，好比说电阻它就是电阻，理想的没有电感没有电容。那么这个
电感也是没有电阻，没有这些东西。但实际当中呢，它不是这样。随着我们这个变频器这一块开关频率10几 K， 那么呢，但是呢，它的上升沿、下降沿当中含了非常丰富的这些谐波。那么它们的这些高频的这些东西呢，它已经就是说可能会对我们的其他设备造成了影响。它已经不能你简单的把它看成一个就是对我们的这些设备来说不是简单的一个几种的这么一个圈里面的一个东西了。那么我们需要呢，就是去这个考虑到设备与设备之间的一个兼容。还有一个就是静电。静电呢，这个主要可能跟一些行业还是有些关系的，好比说我们的一些造纸等等的这个使用上面是需要注意的。包括设备的维护，你可能也要考虑到静电的防护。好比说我们的一些备件的拆装，为什么有的时候说你需要这个专业的这个人员去做这些事情？其实呢，就是说很多的这些细节我们需要特别的重视。那自然环境里面呢就有了温度、湿度、海拔。为什么要提海拔？海拔呢其实也会影响到我们的这个散热，还会影响到我们的这个绝缘。对于一定的海拔来说，我们肯定是要求降容使用的，降压使用的。那么温度和湿度呢，这也是很重要的。特别是温度，刚才也已经说过了，因为这种温度呢，相对来说就是还好一点。如果是我们本身自然的这个温度的话，它可能就是温度高了会报一些故障。湿度呢，就是说，我们也发现有一些情况，就是说，特别是有这种零度的情况出现。还有一些环境里面，主要是指的这些导电的物质，对我们的设备损害比较大。包括了一些固体的、液体的甚至附着在上面的，是吧？油雾状的、液体的这种腐蚀性的物质呢，这个咱们见的比较多了。像比如说我们的一些这个纸厂就往往比较严重，这种问题比较严重。还有一些焦化行业比较严重。有一个用户呢，就是说，装置也是损坏了。我说你这个现场有腐蚀，那用户我去跟用户沟通，用户就告诉我说，那不可能，我这儿现场都非常好，我们没有腐蚀。后来呢，我们就跟他聊，就是说问他这个，说你看看因为你这个损坏就是腐蚀。哎呀，他说我们这个厂的旁边有这么一个化工厂。这化工厂经常有这些刺鼻的气味我说那这个就可能是这个问题所在了。好，那我们再看看电磁兼容呢。电磁兼容呢，真是一个视频的一个链接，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我觉得这个就是无论对咱们的这个使用设计，还是这个选型这一块，其实我觉得都非常重要。就是应用的问题。那么应用的问题呢，就是分为那么几块。第一个是我们的选型，是吧？在应用上的，我们选型是否正确，对吧？我们的存储设备的存储是不是合适？那存储呢，实际上我也遇到过一个用户这个设备出了问题，去看，你到那儿一看，哇，那个所有的设备都已经生锈了，是吧？然后呢，我一问他，他说我这个在这个潮湿的环境里面已经存了很长时间了。其实你存一段时间，有的时候这个项目上在所难免。但是呢，你要知道它维护，在上电之前，是吧？你应该对它进行必要的维护。好比说像我们的这个装置，如果存放一定时间，需要对它的电容进行维护，进行预充电，进行检查，把一些这个隐患提前的给它排除掉。还有一个是安装上面的问题也有好多，就是特别是咱们现在这个特殊的这个国情吧。有的安装的时候是完全就是这个不考虑到这些规范的要求，加上调试方面，就是说有些可能是参数或者有些对这个产品本身不熟悉造成的，工艺不熟悉造成的一些问题，这个我们也能看得到。
操作就是在实际使用过程当中啊，有的野蛮操作的也会有。然后呢，还有一些维护操作不当，维护呢就是我们下面要接着说了，就是说你看了这么多的问题，环境问题，然后前面的种种的问题，到最后来这个使用的是我们的维护人员。那我们的维护人员怎么样来避免这些问题的产生？一个预维护，主要是个预维护呢，我觉得非常好，就是说它可以防患于未然。防患于未然，你看我们这个点熔已经流液了，实际上这一块我们怎么办？更换，对吧？及时的给它更换。那么这样做就可以来提高这个设备的这个运行的这个能力。好，比如你原来这个可能这个至少抗低压波动的能力是比较弱的，你这个及时维护以后，那么你这个设备的这个性能呢，实际上是能够得到了保持，在原来的基础上，是在差的基础上是提升，对这个现在来说应该是保持了原来的性能。第二个呢，就是说我们这个实际上是测量发现 IGBT 旁边的这么一个吸收的这么一个电阻损坏了，那么及时的发现更换呢，就延长了设备的使用寿命。你想它这个吸收的东西如果没有了长时间的冲击的话，有可能会造成这个 IGBT 的循环。第三个呢，就是说你看这是光线没有插到位，这属于还有一些是螺丝没拧紧的，是吧？有些地方已经出现了打火的痕迹了。那么我们及时的发现，及时处理，它就来降低了设备的维修成本。我这个东西我没有拧紧的螺丝，我只要稍微拧一下处理一下，拧一下没有插紧的光纤，我把它插紧。等到它如果真的损坏了、炸机了，那可能维修起来就不是这个钱了。还有一些就是发现一些电缆割破了的还有一些发现这个电缆插头没插到位的这块那么我们就可以有效的来减少意外的停机，可以保障生产的正常进行。好，下面我们来看看什么是专业的维修。那么专业的维修呢，说白了其实就是我们质量上面说的这个人机疗法环。第一个人，我们首先需要经验丰富的维修人员。机，我们属于需要什么呀？专业的设备，包括诊断设备，包括维修设备，还需要料，需要什么呀？原装的维修备件。巧妇难为无米之炊，是吧？法我们要有一个标准的一个规范。环就是我们要能有各种的这个测试的环境，模拟用户的这个使用的环境，我们这些东西都串联在一起，那么就成了一个人机疗法环这么样一个。那么专业的维修还有哪些东西呢？清洁能力，是吧？诊断能力，检验能力，检验是指我们对我们这个里面的所有的这个功能的一个检验。那么测试能力就最终我们可能会有一个待载的一个测试，还有一个分析能力，说我们这个东西坏了，到底什么原因坏的，对吧？那么总结起来就是准确的发现问题，快速的处理问题，以及彻底的解决问题。那么有人说这么好的这个维修，这么专业的维修，我们到服务申请，我们可以打这个热线电话400-810-4288，然后转2。另外呢，考虑到现在的这个大家这个上网可以通过这个 S120线上维修更换服务，大家扫这个二维码就可以到阿里巴巴这么一个平台上去找这个西门子的这个申请这个西门子的这个 S120的这个线上服务，这里面可能有一些维修服务有些可以申请更换服务我想这里面肯定会能够给大家一个很满意的一个体验。我再次的感谢大家。